既然能在这个点刷到我，那恭喜在场的各位今天又掏上了。它是睡前必刷的雪地露营，看完保证让你一觉睡到天亮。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今天的睡前小故事。刚下过暴雪的弗雷尔卓德已是一片冰封雪漠，老山姆又独自一人出现在我们的视线，开始今年的第3次极地露营之旅。只是森林极寒的天气让身材略微圆润的山姆都有点扛不住，于是他麻溜地穿上自己的大棉袄，然后继续穿梭在森林当中。经过1昆时的踏雪寻梅，老山姆来到了一处连根拔起的树根旁，这里是天然的庇护所。他当即就决定将本次的露营地设在此处。尽管山姆已经年过半百，但干起活来根本不输20几岁的精神小伙。他麻溜地从附近收集来许多松针叶，平铺在树根下方的地面上，隔绝来自地面寒冷的湿气，从而让自己能够舒适地度过本次的露营之旅。虽然现在已经有了能够遮风挡雪的庇护所，但还是缺少为他源源不断提供温暖的篝火，直接导致自己的手几乎被冻得麻木。为了尽快让自己身体快速暖和起来，老山姆来到家的附近开始收集枝桠作为柴火。得益于深冬季节有丰富的枯木资源，山姆也是很快的就收集来足够的干柴。不过为了让其更加容易燃烧，还要收集来较细的枝桠，现在就能在这个极寒的环境下燃起希望的火种。极寒环境下的雪景十分的美丽，山姆一边依偎着温暖的篝火，一边欣赏着这绝美的景色，让他感觉这就是雪地露营的意义。时间在不知不觉中来到了中午的饭点，山姆将优质的排骨串在木签上，随后在上面刷上辣酱以及各种能激发味道的香料，现在就能倚靠在篝火旁进行烤制。只是由于火势非常旺盛，导致排骨表面都被不同程度的烤焦，但外焦里嫩的口感恰到好处。山姆也是作为一位合格的干饭人，大口朵颐起来。吃饱喝足后，也是瞬间来了困意，慢慢的进入午休时刻的梦乡。睡醒后，山姆浑身充满了力气，他用木棍配合着锯条，给自己制作了一把简易的手锯，这为他在锯木的过程中提供了极大的帮助。没多长时间，他就又收集了一些原木作为干柴储备。富有童心的老山姆还在手锯上贴上一些积雪，这就成为了传说中的无敌冰锯。随后赶紧狼狈地跑向火堆旁，在这样极寒天气的环境下，在自己的小窝中烤着火，欣赏着大自然美丽的雪景，这小日子过得简直不要太爽。只是寒冷的天气让山姆不得不时常补充能量，让身体有足够的卡路里为自己提供热量。惬意的时光总是过得很快，夜色在不知不觉中将整片森林笼罩。山姆躺在自己的小窝中，欣赏着美丽的弯月，依偎着温暖的篝火，渐渐地昏迷过去。隔天天空又下起了猛烈的大雪，山姆早早的就背上了行囊离开了这里。天空散落的雪花让他不禁驻足观赏，感受这场热烈而又盛大的雪。只是寒冷的天气不敢在这里多待，简单观赏又开始接下来的旅途。又是一上午的徒步让他身心俱备，于是山姆暂时停留在一处大树下，随后处理了一些原木，用绳子将其牢牢绑紧，这样就制作好了一个3角支架。最后再把坐垫套上去，就得到了一张小板凳。简单的休息过后，老山姆升起一堆温暖的篝火。由于出门匆忙没来得及吃早饭，再加上一上午都没停下脚步，导致自己早就已经饥肠辘辘。于是山姆用水壶装上满满一壶干净的白雪，放在火堆上等待烧开，然后给自己泡上一碗魔法式干脆面。时间一转，泡面终于泡熟了。此时此刻，我想对于山姆来说，没有任何山珍海味能比得上这碗热气腾腾的泡面了。面吃完后，剩下的汤水一滴也不能浪费。等吃饱喝足后，严谨细心的山姆在火堆上洒满积雪，防止引发山火。伴随着山姆将所有的行李收拾好，也代表着这次的露营之旅彻底结束了。他还有许多的路等着他要走。